顾曼，我说怎么找不到你，原来跑这里偷懒来了。病房里的床单都洗完了吗？把水房和厕所打扫一下。是，陈护士长，我马上就去。要不是看在你姐的面子上，哪能轮得到你来我们医院呢？可长点心吧，要再出什么岔子，顾主任也没办法再留住你。是。医院嘈杂的人声混杂着刺鼻的医药消毒水味一起涌进鼻端，顾曼只觉得头痛欲裂，靠在墙上轻轻喘气。她有些感冒，加上昨晚一直照顾儿子小琪没睡好，这阵子只觉得头重脚轻。她真是顾主任的妹妹吗？两人一点都不像。她怎么能跟顾主任比？你别看她现在可怜，听说很不要脸的，不安分，还勾过顾主任的爱人廖师长呢。天哪，真的吗？廖师长不是他姐夫吗？就说呢，听说他趁廖师长喝醉了，正好被顾主任给撞上了。要我说，顾主任心也太好了，这种人不赶紧跟他断绝姐妹关系，还看他可怜时不时的接济他。他又没工作，听说还要养个白痴的儿子，顾主任就把他介绍到我们医院做清洁工。要我说他儿子变白痴就是他的报应。听到前面的声音，顾曼死死咬着唇，嘴中漫起一片咸腥。他不能出去争辩，要是再闹出事，这份工作也要失去了。顾主任，廖师长来电话了，说一会来接您下班。主任廖师长对您可真好，简直是咱们医院第一模范丈夫，只要有时间就来接您下班，还3天2头的送些好吃的，连我们也跟着沾光。这天底下怎么有廖师长这么好的男人？人长得好又有能力，还这么疼老婆。他呀刚从军区回来，早说让他在家休息了，他就是不听。那些言语曾几何时像尖刀一样一刀一刀割在他的心上，但如今他心底只如一滩死水，再没有一丝波澜。谁又能知道，现在这个被他们谈论的这个廖师长，曾经是他的未婚夫，他们曾相伴了整个少年时期，两小无猜。午饭时，他一个人坐在医院天台，手里捧的饭盒里只有小半块干硬的馒头和几片咸菜。他费力地咬一口馒头，拿起旁边的水壶抿一口，慢慢如实了往下咽。小曼，姐夫，你怎么过来了？廖卫国一步跨了过来，看到他的饭盒，眉头就拧了起来。我问了人说你在这里，你中午就吃这个？没事，早起迟了，来不及带饭。那就去吃医院食堂，上次给你的钱是不是不够用？没有，够用了，除了小琪的医药费，还剩下好多。然而不等他话落，廖卫国就从口袋里拿出了一叠钱，一股脑塞给他。拿着，钱不够就说话，别苛待自己。你身体被遭贱病了，小琪怎么办？不用，我真的有钱。然而推拒间，他就看到他手腕上露出来的青青紫紫，有些甚至还带着肿胀血痂。廖卫国一惊，伸手就将他的袖子撸了起来。赵良现在竟然还敢打你？没有，这是我不小心磕的，真的，跟他没关系，这是我自己不小心。你到底要糟践自己到什么时候？赵良那样的混蛋，你有什么好守在他身边的？如果你担心小琪，我可以帮你。不是，我不想让小琪没有爸爸。赵良他对小琪很好，我们一家人很好。廖卫国已经帮了他太多了，况且他也只是他的姐夫，他不能逾矩。看着女人固执冷漠的神情，廖卫国一瞬间只觉得灰心和挫败。你们在干什么？顾曼飞快退后了一步，把手臂从男人手里抽出来，面色一瞬间涌上慌乱。我听说小琪又病了，担心小曼钱不够用，给她送些钱来。他是个军人，心底无私坦荡，就算之前30年心里真正喜欢的人是顾曼，但既然和顾英结了婚，他就只会把顾曼放在妹妹的位置上。顾英看着对面的两人，咬紧了牙，等他走过来时，面上却笑盈盈的。早几天我还惦记着给小妹送些钱来，这几天给忙忘了，还是你想的周到。你先下去等我跟小妹好好说，还不快走？小妹脸皮薄，当着你的面怎么好意思收钱？廖卫国觉得他说的对，不再犹豫，转身大踏步离去，直到他的背影再也看不见了，顾英才转过身来。顾曼刚想把手里的钱还给他，就见顾英快步走了过来，夺过他手中的钞票。你还要不要脸？还跟他要钱？顾曼，你咋这么贱？我没有。没有什么？这么多年了，你阴魂不散，一直缠着廖卫国，我们都结婚这么多年了，你还不死心？不管你信不信，我和姐夫都没什么，我以后不会再出现在你们面前。哈哈，信？我怎么不信？顾曼，你知道我最讨厌你什么吗？就是这么一副装模作样云淡风轻的样子。可是你有什么好傲的？当年你长得好，又考上大学，还和廖卫国定了亲，
大家都说你是山沟沟里飞出的金凤凰，可是又有什么用？你如今还不是被毁了？我告诉你，当年通知了赵良那几个混混糟蹋了你的人是我，怂恿爸妈收了赵良聘礼的人还是我，不然我怎么能顶了你的名上医学院？我就是不服气，你哪点比我好？凭什么就能过得比我好？天空中亮起一道惊雷，顾曼脸色惨白，惊诧的眼底映出顾英疯狂而恶毒的脸。你说什么？我说，当年的那些事都是我做的，从廖卫国第一次上咱家去的时候我就看上他了，凭什么他却只看上你？人人都说你好，等你成了这样，看他还要不要你。我好不容易跟他结了婚，可你为什么不滚得远远的，非要出来碍眼？他跟我结婚这么多年，跟我客客气气，但他心里却始终记挂着你，这么多年了还每月给钱给东西。你别跟我说他是看你可怜，天下可怜的人多了，他怎么不顾别人？你说都是你做的？是我做的。瞧瞧你现在的样子，你还有什么资格跟我争？我要是你，早就……他话还没说完，却被一股大力猛地一撞。顾曼用尽全身的力气把他撞到了天台边，双手死死掐住了顾英的脖子。顾曼这一辈子从来没这样恨过一个人，他不可置信，自己这一辈子的悲剧居然都是这个自己异母同胞的亲姐姐一手造成。世上怎么会有这么恶毒的女人？他这一辈子都在地狱里挣扎，暗无天日。顾英只感觉脖中火辣辣的痛着，他摸出上衣兜里随身带着的钢笔，飞快地拔出来，照着顾曼后脖梗狠狠扎下。顾曼吃痛，双手一松，顾英狠狠将他推开，趁着他身形不稳，顾英眼底凶芒一出，通上去就对着他狠狠一推。顾曼整个人顺着天台跌了下去。一场冬雪刚刚席卷过大兴屯，村里村外一片银白。顾鸿生抱着一捆柴火走进院里，把柴垛垒好，跺了跺脚上的雪，才进了堂屋。回来了，水瓮上给你晾了热汤。万儿怎么样了？还发烧吗？能有啥事儿？又死不了人。你看谁家像他这样，躺床上2天不动弹，真当自个儿是啥金贵大小姐了？赵秀莲絮絮叨叨的，声音里带着不满。顾鸿生不等他说完就进了里屋。怎么还这么烫？闺女。顾曼呆呆的看着这张年轻憨厚的属于记忆中的父亲的脸。已经回来3天了，他还是没有一丝真切感，整个人就像做梦一样。他记得自己已经死了，可是一睁眼却回到了15岁的时候。熟悉的房间，熟悉的母亲唠叨，不熟悉的父亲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是不是还难受？爸给你冲碗糖水。顾鸿生转身出去，端着一碗热乎乎的白糖水进来，伴随着赵秀莲气急败坏的吼声。顾鸿生，家里白糖就这么点儿了，还敢浪费？闺女快喝吧，甜着呢，喝完病就好了。这屋子顾曼熟悉极了，他整个少年时期几乎都住在这里。80年代中期，家家户户条件都不好，按人头分配口粮，做工挣工分才能养活一家人。顾曼的父亲顾鸿生排行老2，跟妻子赵秀莲生了3个孩子。顾曼是老2，生他的时候正赶上60年大饥荒，靠顾老太太弄点汤汤水水才活了下来。闺女，饿了吧？你再躺会儿，爸去跟奶要2颗鸡蛋，给你蒸蛋羹。顾曼呆呆地看着屋顶，他上辈子过得太惨了，即使重来了一次生命，他心底都没有半点兴奋感，眼前回荡的都是顾英那张疯狂而恶毒的脸。那些事都是我做的，是我一手毁了你。顾曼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？屋外间，赵秀莲看顾鸿生出来，她立刻气不打一处来。骗你姑娘金贵，那白糖就剩个点儿了，君要了好几回，我都没舍得给他喝，你倒好，全给那丧门星喝了。孩子不是病了吗？什么病？要不是他自个不听话，跑河边去玩，掉冰窟窿里，他能生病？老天爷怎么不干脆冻死他？简直是个天生的讨债鬼。你说话咋这么难听？要不是顾英单于怂恿弟弟顾军去，不放心弟弟，我才懒得跟过去。原来竟是回到了这个时候。妈，我饿了，你做了啥好吃的？听到这个声音，顾曼浑身一抖，脸上的血色瞬间褪尽。咋又吃炖白菜啊？都吃了老些天了。不吃这个你还想吃啥？你弟呢？又跑哪儿去了？还不是在柱子家鬼混。你去柱子家把君子喊回来，把这个蒸上，一会儿给曼儿吃个蛋羹，她好几天没吃东西了。哪儿来的？好你个顾鸿生，你是不是从我檐下篮子里拿的？我跟你说，那是我要回娘家带的。不是咱家的，是我跟妈要的。曼儿病了这么多天，补身子怎么行？一听不是自家的，赵秀莲脸色好看了许多。
但还是去自己放鸡蛋的地方数了一遍才放心。你把蛋羹蒸出来，一会儿给闺女送过去。妈，我也想吃。就你嘴馋，好香啊！今天有蛋羹吃了。赵秀莲把蛋羹一分为二，给顾英和顾军一人一半。顾英拿勺子慢条斯理的吃着，顾军一口饼子就一口鸡蛋，嘴里塞得满满的。真香。二姐呢？不给二姐留点吗？吃你的吧，瞎操什么心？你二姐不饿，你看她吃饭还不出来，说不定爸偷偷给她吃了啥好东西。有啥好东西？我也要吃。顾鸿生掀门帘进来，正听到小儿子话，他一眼看到桌上2个孩子碗里的鸡蛋，愣了愣。曼儿呢？吃了吗？大姐说二姐不饿，爸，你给二姐带啥好吃？他话没说完就被顾英手疾眼快捂住了嘴。爸，我就是跟小弟开个玩笑，这不二妹还睡着，妈说等她醒了再给她做。赵秀莲也有些心虚，可看着顾鸿生的脸，又气不打一处来。咋地？我错了。君子和大丫正在长身体，10天半月也闻不见一点荤腥。二妮儿躺床上啥都不干，少吃一口怎么了？倒搞得我这做娘的苛待她一样。顾鸿生心性老实憨厚，即使对妻子的做法不满，也不会当着孩子面和他争吵。他走到墙角的面缸前，舀出一小碗玉米面，给顾曼做了碗热面条。外面的动静一丝不落地传进了顾曼的耳朵里。上一辈15岁的自己，知道赵秀莲不喜欢我，从不主动往她跟前凑，只知道每天闷头干活讨好母亲。但现在早已经过了命运最残酷的洗礼，那点渴望亲情的心思就烟消云散吧。妮儿，对不住，今儿没有鸡蛋羹。顾鸿生说不下去了，他明明向孩子保证了的。顾曼沉默了一下，没事儿，我不爱吃那个。2行眼泪却从脸上流下来，滚进了碗里。顾鸿生呆住了，看着闺女低头吃着酱油拌面，那张小小的脸消瘦憔悴到极点，脸上一点血色也没有，只剩下了一双大大的眼睛和尖尖的下颌。顾鸿生越想越难过，霍地起身向外走去，他却没有看到，在他走后，顾曼慢慢擦掉脸上的泪水，眼底浮起一丝冷意。妈，你也别气了，肯定是二妮儿跟爸说想吃鸡蛋，要不他咋好跟奶张这个口？我就知道是那个死妮子嘴馋，一天天躺床上啥也不干，还想吃这吃那，这是让我当祖宗供着。他话音还没落，就见顾鸿生一甩帘子，大踏步走了出来。他一愣，就见他径直往他放鸡蛋的地方走过去。你干啥？顾鸿生沉着脸一声不吭，拿了一颗鸡蛋就往灶台前走。你到底要干啥？这几颗鸡蛋是我后天要回我妈家拿的，你给我放下。曼儿病得厉害，我想给她煮个鸡蛋吃。吃什么吃？谁没个头疼脑热的，偏他金贵，生病还得吃个鸡蛋。这几颗鸡蛋是我用粮票跟王顺家换的，他都吃了，我后天拿什么回娘家？孩子这不是病了吗？又不是天天吃。他那算什么病？我这成天家里家外的操持，也没舍得吃个鸡蛋。不行，你给我放回去。他拧过身去抢顾鸿生手里的鸡蛋，顾鸿生眼前晃着小女儿那张苍白瘦弱的脸，铁了心要给女儿吃，眼看婆娘这么不讲理，伸手就在她身上推了。好你个顾鸿生，你个没良心黑心肝的，我为你生儿育女家里家外的操持，你就这么对我？眼见他还闹腾个不停，顾鸿生忍无可忍的吼：你要再闹，我就把那一篮子鸡蛋都留下给孩子吃。他以前从来没跟妻子红过脸，他体谅赵秀莲辛苦，什么事都忍着他让着他，上辈子虽没给他大富大贵，但也让他吃穿不愁，更护着他一辈子没受过什么委屈。但赵秀莲又是怎么对他的？顾鸿生在外面累死累活的挣钱，都被他拿去贴补了老赵家。回到家连口热乎饭都没有，他常年吃着隔夜的冷饭剩菜，才会年纪轻轻就把胃吃坏，以至于最后发展成胃癌。妮子，快吃吧。爸妈，他小丧门星黑心肝的。顾鸿生有些尴尬。别管你妈，你吃你的，吃完你再好好睡一觉，晚上爸给你把饭端进来，等明天就好了。二妮，是不是你怂恿爸去拿咱家的鸡蛋？就是这个人，我的亲姐姐居然能狠心把我害得那么惨，她几乎就是个披着人皮的魔鬼。顾英被顾曼阴冷可怖的眼神吓了一跳，下意识退后一步，等反应过来就气不打一处来，狠狠推搡了顾曼一把。咋啦？我说的不对，就因为你嘴馋，咱爸跟妈都差点打起来了。那鸡蛋是妈后天要带去老家的，你咋这么不懂事？跟你说话呢。妈说的对，你就是个没心没肺的白眼狼。明天你别想再装病了，得爬起来干活。顾曼闭上了眼睛，她怕自己忍不住跟他拼命。
对了，二妮，你这回落水里，你知道是谁救了你吗？是牛棚那边林家那小子，好像是叫林毅。等你俩上来的时候，两人脸色都冻得清白清白的，完了还背着你回来，可惜了，他家要不是那么个成分，咱家说啥也要好好谢谢他。不过还别说，顾曼神思则有些恍惚，隔的年月太久了，但这个林毅他脑子里却还有印象。那个林毅长得还真俊，这个林毅来头可不小，他爷爷据说是开国的将领，只是遇到了动荡，被抓到大兴屯乡下劳改。据说他爹妈还都是什么大学的教授，都被迫害了，剩下他一个小娃子，就同他爷爷一起被关到了牛棚。牛棚的日子极苦，林老头3不5时就被拉出来批斗。林毅一个小娃娃，在这种环境中被搓磨着长大，性子十分阴冷，连带着村里人都不喜欢他。顾曼听着他口气中的惋惜，心下冷笑。现今看不上人家，可过了这个年，到了明年春天，老林家就被平反了。林老爷子被迎回地都身居高位，那个林毅据说进了部队，以后他们就是想仰望人家，都没那门路。这是咋地啦？好好的日子不过，非得瞎吵吵。妈，你得给我做主啊！顾鸿生他动手打我，这么多年了，我给他忙里忙外的，他就为了那个赔钱货，居然跟我动了手。老二，你说我没打他。顾鸿生，你敢说你没动手？你推那一下子，我腰都差点被你磕断了。二妮也是我闺女，凭啥不给她吃鸡蛋？赵秀莲真是被气到了，然而她还没开口，就被顾老太粗暴的打断了。行了行了，要吵吵回家去，多大点事儿啊！鸿生跟你媳妇道个歉，不管怎么说，动手就是你不对。老二媳妇儿，你也消停消停吧。曼妮儿怎么说也是你闺女，这做人心不能太偏。孩子病成那样，我当奶的都看不过眼，还给了2颗鸡蛋，你这当娘的倒是斤斤计较上了。咋的？你家那鸡蛋只能拿你娘家吃，不能给我老顾家孙女吃啊？妈，我不是这意思。那你是啥意思？顾老太紧紧盯着他，冷笑。赵秀莲吓了一跳，别以为我不知道你打的什么主意，往常你往你娘家捣鼓东西也就算了，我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但你也别太过了，自个儿亲闺女苛待着，对外人倒是上赶。顾老太这话不可谓不中了，赵秀莲臊得一张脸皮通红。行了，你们回去吧，好好过日子，别成天整幺蛾子。对了，老二，后天你大哥他们回来，你早上去村口迎迎。老二媳妇，最近你也别回娘家了，眼看这都年下了，家里事儿多，也走不开人。早就托人捎了口信，后天要回娘家赵家屯儿，这婆婆说不让回就不回了。当天晚上，赵秀莲就装病了。第二天一早，顾曼的精神已经好了很多。赵秀莲本来憋着一口气想找茬，看她不停歇的干活，硬是没找着机会。妈，你想吃啥？我去做。呵，一早上给人家干活倒勤快，咋地？你那亲奶没留你吃饭？顾曼没吭声，反正他妈心气不顺，一定会拿他撒火。行了行了，看看厨房还有啥随便做吧，一会儿你姐该回来了。顾曼跑到厨房面缸后面，费劲把它挪了挪，果然面缸后面墙壁上有个凹槽，里面放着一个小面袋子。现在白面难得，但每个月家家户户还能凭人头分一点，顾家的白面都让赵秀莲攒了下来，顶多给顾英和顾军吃几回，剩下的都攒着，每到月底都会给老赵家捎回去。妈，明儿个大伯他们是不是要回来了？哼，还不是回来混吃混喝，每次拿点不值钱的东西，偏你奶也能当个宝。顾家老大顾文生在镇上的木料厂里上班，这年头能在国营单位当工人，可是一件了不起的体面工作，每月工资就有20多块，比在乡下种地的2个兄弟强多了。妈，明天顾红红就来了，把你上个月新做的那件棉袄给我穿呗，每次顾红红过来都笑话我穿的土。你个小孩子家穿那棉袄有些显老，不好看。别听红丫头瞎说，妈就觉得你最好看。那丫头长得小鼻子小眼的，哪有你秀气？况且你身上这件不是蛮好的吗？赵秀莲面色有些不自然，顾英不依。她记得赵秀莲上个月刚做了件红棉袄，用的还是挺好的料子，看着可鲜亮了。顾曼端着碗进来，正听到顾英的话，她眼睛不动声色地垂了下去。哼，顾英哪里知道赵秀莲做的那件新棉袄早被送回老赵家了，什么好东西都悄悄攒起来送回赵家。前些日子赵大伟一亲，听说姑娘条件挺高，赵秀莲为了给娘家撑面子，把攒了1年的布票拿去做了件棉袄，早早就让人捎了回去。
上辈子就差点把老顾家搬空，全偷拿回了娘家。要是顾音知道他妈把本属于他的东西都给了娘家，怕是不会善罢甘休。顾曼心头没有半分波动，等他把菜端上桌，顾音的鼻子动了动，或得看向了菜盘。二妮，金哥你做了肉。你做了白面条。是啊，妈不是不舒服吗？我就想着给妈吃碗白面条。妈，快趁热吃。你个败家的玩意儿，这白面是你吃的，还有这肉。妈，我就看缸里白面还挺多，想让你跟姐吃的好点。家里还有白面？呸，哪来的白面？你肯定看差了。顾曼差点没笑出声来。这还能看差？咱厨房真的有大半袋子白面，够吃半个月了，肯定是爸拿回来的。赵秀莲心疼的直抽抽，面上却不敢表示出来，心里将顾鸿生骂了个半死，以为是他把他偷藏起来的白面拿出来的。那太好了，以后我们天天吃白面吧，正好过年了还可以吃顿饺子。你个丧门星的败家玩意儿，这白面多金贵，哪能让你们这样浪费？以后不许再糟蹋东西了。可是姐说以后都想吃白面。这一次他不会再让赵秀莲给他娘家拿走一点东西，哪怕是一点。都是你，这2天竟惹得妈生气，我看你又快挨打了。你还是少操心吧，红红姐明天就回来了，你还是想想穿什么衣服，免得到时候又被她笑话。被他一提醒，顾英一下子记起了红棉袄的事，想着怎么哄他妈松口，再也没心思想别的了。顾曼摸黑到了厨房，水瓮后头的一个笸箩里面是厚厚的一沓白面烙饼，现在还热着，隐隐散发着香味。飞快地把饼包好，揣了就往外走，按照记忆中的位置向村后跑去。等到了村子最后面，他才看到有一幢简陋的屋子。顾曼呼了口气，小跑过去。顾曼想了想，捡了块石子，轻轻扔在了窗户。爷爷，您别动，我出去看下。谁？林家祖孙在村里身份特殊，早几年常有不怀好意的人过来砸窗户、泼粪水，让林老爷子吃够了苦头。因此林毅担心又是来捣乱的村人。林大哥，我是你救下来的顾二妮。林毅十分惊讶，他也不以为意。他知道村里人对他什么印象，原也没指望顾家有什么表示，只是连一声都不吭，未免让人心寒。却没想到这黑天动地的，这小姑娘居然跑了过来。有事吗？那天谢谢你救了我没什么东西，这些饼子你和林爷爷拿去吃吧。小姑娘瘦瘦弱弱的，这么细声细气的向他道着谢，就像有一只猫爪子从他心里挠过，让他十分不自在。没想到这小姑娘倒是个知恩图报的。不用，你拿回去吃吧。现在家家户户粮食都紧张，光看这小姑娘大晚上的跑过来，就知道肯定是背着家里人来的。顾曼不吭声了，手却固执的朝他伸着，大有他不接他就不走的意思。他知道林毅的性子，他若是把饼子放在地上，他宁愿冻成石头也不会吃的。小易，谁呀？没事爷爷，我真不。话音还没落，就见小把那饼子往他怀里一塞，转身就跑。顾曼回到家，轻手轻脚的溜回屋里。顾英居然还没睡，疑惑的问：二妮，你去哪儿了？有些拉肚子，蹲得久了点儿。二妮，明天顾红红他们就回来了，你说妈咋不给我穿那件红棉袄呢？我穿红的真的显老。哪能啊，那件棉袄颜色那么亮，你穿着肯定好看。上次红红姐也说想要件红棉袄呢，你穿上她肯定得羡慕你。真的？那行，明天我就穿那个。嘿，妈要不给，我就去她柜子里拿。顾英被惯坏了，凡是他想要的一定要得到，而且还会不分场合的大闹。呵，这不吃自家的，二嫂就是大方，这么想吃白面，二嫂咋不从家里带点，当占谁便宜呢？赵秀莲和妯娌周梅在厨房热火朝天的做早饭。虽说顾家三兄弟早就分了家，但老两口规定，老大回来的时候，全家人必须聚在一起吃饭，口粮是老两口出。吃老两口的口粮，赵秀莲可没啥舍不得了。爹妈还没心疼，三弟妹倒心疼上了，不知道的人还以为爹妈的家当都是三弟妹的呢。我是当不了爹妈的家，就是心疼爹娘，吃了上顿没下顿。我们可比不了二嫂，昨个还听说二嫂家还有大半袋子白面呢，合着这是自家不舍得吃，专吸老的血。听着这阴阳怪气的话，赵秀莲快气死了。
要说占便宜最多的就是这3房，偏偏这会儿拿他说嘴。他没周没嘴利索，一眼看见旁边生火的顾曼，心头顿时火起。都是你这个丧门星，要是没有他，谁知道咱家有白面？我去瞧瞧姐。话音还没落，人就跑没影了。胆肥了，让老娘逮住，看不打死你！啧，真心觉得这二嫂脑子有坑，但也没谁像赵秀莲这样可劲儿的搓磨自家女儿。要是后娘也就算了，偏偏一个闺女如珠似宝，一个闺女当根草。顾曼回屋的时候，正看到顾英站在堂屋的大木柜子前刨腾着。哪儿去了？怎么没有？姐，你咋还不洗漱？大伯他们快回来了。妈，那件红棉袄，你看见他收哪儿了？我可没见，你去问妈呀。他还没说完，顾英就穿着一身单衣冲了出去。很快，厨房里就响起了2母女争执的声音。你把那件新棉袄放哪儿了？我就要穿那个。哪有什么新棉袄？就那件红的，我前些时还在你柜子里看见过，你放哪儿了？你个死丫头，哪有什么新棉袄？你看差了，你不是喜欢妈那件黄的吗？走，妈给你拿去。我不要，你别想哄我，就你前段时间新做的。哎呀，二嫂居然有布票，还能做新棉袄，爹腿疼了老长时间。娘早说要给做条新棉裤，就是没布票，早知二嫂有。三弟妹这话可不能乱说，我哪里来的布票？要是有不早就拿出来给妈了，你可别听这死丫头胡说。顾老太太心心念念着要给老头子做条厚棉裤，就是手里的布票不够，鸡蛋一个都不舍得吃，全都是留着换布票的。全家人都知道，要是早知道媳妇手里有，却不舍得拿出来，那她在这个家就别想好过了。赵秀莲越想越慌，偏偏顾英还在耳边吵着要新棉衣。穿什么穿？哪来的什么新棉袄？你要不想穿衣裳，就这么冻着吧。果然，赵秀莲很快就被叫了过去。老二媳妇，听说你手里有布票，还做了新棉袄。哪儿啊？娘，你可别听人瞎说，这家里什么光景您还不知道。要是有布票，我还不早拿出来给爹做棉裤。顾老太太没有答话，只拿眼紧紧盯着她。赵秀莲吓得一哆嗦。好半晌，老太太才淡淡道：没有最好，你嫁进来也这些年了，我料你也不是那黑心烂肺的，手里攥着票也不出，眼睁睁看着你爹受苦。顾英到底没等来那件新衣裳，等看到大伯一家子时，更是憋闷到了极点。顾红红看着比村里姑娘俏丽多了，顾英一看见，心里嫉妒的就像被针扎似的。大嫂，红红这袄子是新做的吧？可真好看，我从来没见过这么好的布料。是新做的，今年厂子里有福利，多发了些布票。我寻思着红红也大了，眼瞅着就要像人家，就给她做了件新的。说着像想起了什么。妈，瞧我这记性，今年我和文生把布票都攒下来了，除了给红红做了件棉袄，还给您和爸一人做了条棉裤，您看看合不合身？这也太浪费了吧，还不如留着给孩子们穿穿。他们哪穿得了这个？况且他们都说有了好东西得先孝敬爷奶，要不是红红大了，我也不舍得给她做这么好的衣裳。宋春娟会说话，3言2语就哄得老太太心花怒放，对这大儿媳别提多满意了。可是有了人家，咱们红红这品貌可得找个好的。倒是还没说定，不过相看了一面，对方对红红挺满意的，和我们一样，都是镇上的，也就是个普普通通的工人，不过家里条件好。小伙子他爹是纺织厂的副厂长。这话一出来，全家人都惊了。纺织厂还是副厂长？顾红红有人家了，而且对方还是纺织厂厂长的儿子。站在众人后头的顾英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听到顾红红相了个这么好的对象，她一下子心里就像塞了块大石。红红姐，这次你们也得住到年后才走吧？可能住不到年后。为啥？前些日子红红和周家那孩子相看了，那后生就对红红上了心，3天2头往家里送东西。哎呦，可都是些咱没见过的稀罕货。红红对那孩子印象也不赖，那孩子今年都20了，家里急着抱孙子，两家就商量着让他们年前多处处，要是能行，赶在过年前就订了婚，年后他家说是能把红红弄进纺织厂。哎呀，这可是大好事儿。可不是，那纺织厂可是好地方，听说有门路都进不去，咱红红就是命好。我早说红红以后就是穿金戴银的阔太太命，可不让我说准了吧？大人们说的兴奋，
顾红红臊的整张脸都快埋进碗里了。宋大嫂说了半天，终于想起吃饭了，夹了一口菜到嘴里，蓦地一愣，呀，今儿个这菜炒的倒好吃，二弟妹的手艺又长进了。赵秀莲脸上刚露出点笑意，旁边周梅就凉凉道：大嫂说错了，这菜可不是二嫂炒的，这可是慢丫的手艺。真的呀，慢丫头就是心灵手巧，长得这么好看，做饭也好吃，以后是不愁人家了。旁边的顾英脸色却一下子阴沉下来。宋大嫂瞅了个正着，忍不住道：说起来，殷丫头也不小了，二弟妹你给寻摸过没？村里可有合适的人家？没，不是我自夸，咱殷丫头这品貌，村里人可配不上。大嫂人脉广，不如在镇上帮忙找找。镇上啊，二弟妹这心气还挺高，你也别嫌我说话直。要说殷丫头这相貌在村里是尽够了，但在镇上可算不了什么。这镇上的小伙子眼光都高，要不就挑女方家世，要不就看女方自身能干。像我们红红，也是因为他爹好歹是个工人，再加上他自个心灵手巧，人家才看中。宋大嫂话说的太直了，就差指着赵秀莲的鼻子说：你闺女要啥没啥，还想找个镇上的？顾英的脸当时就变得不好看了。我不吃了。茵茵她还小，真是害羞了。赵秀莲有些尴尬，拿了2张饼追了出去。要我说，二弟妹这惯孩子也得有个限度，这才多长时间，殷丫头这脾气可又长了。就她这样，还想找个镇上的？我看村里也没人想要她。顾老太太冷哼一声，也不顾及旁边的顾曼，顾曼也没吭声，乖乖扒着碗里的饭。你是没听见，大嫂说话也太难听了。什么叫殷丫头的相貌，在镇上不算什么。哼，我茵茵的相貌可是这10里8乡头一份的，她就是怕茵茵嫁得好，抢了她家红红的风头。大嫂就是随便说说，再说了，大丫还小呢，着什么急？咋不急？茵茵转年就18了，你这做爹的一点都不上心，是想让她当老姑娘还是咋地？村里就这么多户人家，你又不是没挑过。谁说要找村里了？咱闺女自然是要找镇上的，就凭茵茵这容貌，还找不了个比红红好的。要说长相，大女儿也只是长得清秀，远远及不上什么10里8乡头一位。更何况咱们只是普通庄户人家，大女儿性子也骄纵，也不知道哪来的底气，觉得她会比红红还好。赵秀莲一个人絮叨着，话里掩不住的酸。那么好的布料还不如自家穿，居然给了2个老不死。顾大嫂这人看着挺精明，其实是个傻的。要是茵茵也能找这么个女婿，咱家就啥也不用愁了，不光能拉拔家里一把，更能贴补他姥姥家，到时候他舅舅的婚事就不用愁了。他正琢磨着哪天一定得回家看看，就听到旁边的顾红生问：对了，我前几次给你的粮票还收着吗？过几天我再攒一些，年前都给了妈。赵秀莲心口一跳，我都攒着呢，不过咱家也不富裕，况且大哥他们拿回来不少，爹妈又不缺这口实的。爹妈缺不缺是他们的事，这粮票一开始就说好了，打算给妈的，寻思着让妈换点布票，好给爹做棉裤。不过谢下大哥给做了，这点粮食正好省下来，过年爹妈也能多吃点白面。到时候再说。姐，听说明天你要去逛市集，我也想去，我好久都没逛过市集了。可我明天有事，怕不能带着你。没事，你忙你的，到时候我自个儿逛逛就行。就这么说定了，明儿我们一起走。中午吃完饭，就听见顾英磨着他妈要钱。听说他要去市集，赵秀莲立刻反对道：你去那儿干啥？村里到镇上的走2个多小时呢。村口不是有拖拉机吗？顾英笑嘻嘻凑在赵秀莲耳边说了一句话。赵秀莲脸色一亮，真的，你姐明个真的是和那个什么副厂长的儿子见面去。反正我大妈是这么说的，她说男方要和红红姐多处处，这才赶着见面，我正好去给我红红姐把关。那行，你去吧。顾曼听的眉头就拧了起来。顾英的心思也太昭然若揭了，谁稀罕他去把什么关？他这么上赶着，怕不是冲着那个副厂长儿子去的？这可太恶心了。上辈子顾红红最终嫁了个普通工人，也不知道是不是顾英给搅和了。要不说这母女俩想的一模一样呢。见闺女这样，赵秀莲不以为耻，反而很高兴。顾曼打算一会儿找机会去提醒一下顾红红。背着女儿打开，赵秀莲数了5张零钱出来，想了想又有点心疼，又往回拿了2张，只拿了3毛塞到顾英手里。这哪够啊，连路费都不够，你让我中午喝风去？镇上离得太远，中午肯定回不来，就算不买东西也得吃饭吧。行了行了，除了车费还有1毛，够你买个包子吃了，咱家没钱。再说不还有你姐吗？
他还能眼看着你饿着？好说歹说，赵秀莲就是再不给1分了。他心里对赵秀莲充满怨念，嘴上说着有多疼我，事实上根本就不管我，连几毛钱都心疼。要知道明天可是个关键时候，要是穿得寒酸，连吃饭的钱都没有，人家怎么看我？又拿什么比得过顾红红？顾英气的眼泪都在眼眶里打转，想到顾红红那漂亮的头花和衣裳，他心里就像针扎一样难受。他这么灰头土脸的，谁能看得上？不行，妈指望不上，我只能自己想办法了。到了下午，顾曼就看到顾英趁所有人都在忙活的时候，偷偷溜进了上房。顾曼急忙去了后院，3房的顾兰兰正蹲在窗户底下，她今年才6岁。顾曼也快步走过去，扒在后窗巷里看。上房屋子里，顾英正背对着她翻腾着炕上的几个枕头。顾曼顿时一惊，那是顾老太藏钱的地方。顾老太一向不敢把钱和一些值钱的粮票啥的放到柜子里，常常塞在枕头或被褥里。我也是后来才知道，可顾英怎么知道奶奶的藏钱地儿？没想到顾英胆子这么大，连老太太的钱都敢动。英英姐这是干啥呢？大概是奶让她拿东西吧。大概顺利拿到了钱，顾英心情特别好，早早就睡下了。等听得家里没了动静，顾曼悄悄跑到厨房，从水瓮后把那装食物的小布袋拿出来，悄悄出了门。等再次听到窗户声响，林毅心头一动，出来果然看到又是顾家那小姑娘。给，我又做了一些吃的。我就去处个对象，这身后跟一串怎么办？红红那丫头不是说去处对象吗？带大妮干啥？红红处她的，咱大妮只是去逛逛，又不耽误她啥事儿。那怎么成？镇上那么远，红红走了，大妮一个人咋逛？还是等下次我抽空带她去。行了行了，哪有那么多事儿？你要不放心，就让曼丫儿跟着一起去，就他姐俩都去，路上也有个照应。连顾英也满心不乐意，他是要去办大事的，谁乐意带个拖油瓶？我就去处个对象，这身后跟一串怎么办？顾英像是没看出顾红红的脸色，倒是意气风发，一路上不耐烦地叮嘱顾曼等。等去了你就随便逛，我跟红红姐走，等下午在拖拉机那儿汇合。顾曼知道他巴不得甩开自己，反正他昨天已经安顿过顾红红了，相信他不会一边约会一边带着心怀叵测的拖油瓶。顾曼紧紧攥着手里的2毛钱，心里有些发愁。赵秀莲只给了2毛，不光没吃饭的钱，连回来的路费都没有，还一脸理所当然的有你红红姐呢。先不说红红姐和那人成不成，关键我也没那么厚的脸皮蹭饭呀。到了镇上，顾英一脸轻热，正想上去挽顾红红的手臂，顾红红已经先一步避开他，淡淡道：我还有事，你俩先去别的地方逛逛，下午咱们在这里集合。这怎么行？咱们可是一块儿来的，怎么能让你一个人走？没事，这集市我都来了多少回了。英子，你不是想买头花吗？前头那个店里就有，我先走了。顾英没想到顾红红能这么干脆的把2人甩下，愣了一瞬就要追上去。顾曼一把拉住了他的胳膊，笑道：姐，我们去前头逛逛。都怪你，讨厌死了。顾英顿时气急败坏，说完就向顾红红的方向追了过去。你还能走吗？没事的，林大哥，不耽误你了，我自己到那边坐一下就好。林毅皱着眉，那硕大的袋子拎在他手中，像是没有半点分量似的。他像在思考什么。我去办些事，很快就回来，你在这里等我一下。这集市上人多，不要乱走。你要是想逛，一会儿回来我带你去。林大哥，你放心吧，我不会乱走的。顾曼看着周围讨价还价的人们，心底生出一股久违的勃勃生气。从他重生回来后，心里一直在琢磨着怎么改变家里的状况，上辈子的惨境压得他喘不过气来。没等急吧？林大哥，我没事，你不用顾着我。我真好没事。要逛吗？顾曼点点头，既然出来了，他就打算好好逛逛，看能不能想出卖什么。顾曼正看着，冷不丁就觉得眼角有母红色一闪，他下意识转头，顾曼瞬时睁大了眼。他张嘴想喊，哪知道顾英步子极快，2下就没影了。走吧，我们先去吃饭。林大哥，你要是饿了就去吃吧，我不饿。早起出来时，赵秀莲并没给他吃饭钱，他都准备好了，饿肚子了。我也不是白请你的，是有件事想找你帮忙。你会做棉鞋吗？会的。我想让你帮忙给我爷爷做双棉鞋。顾曼立刻就明白过来，林家在村里成分不好，
祖孙俩的衣服根本没人帮忙做，如果买现成的话，太贵了。行，那就交给我吧。不过你得把林爷爷穿过的鞋垫给我拿一双。吃完饭，两人正要出门，顾曼突然伸手拉了下他的袖子。等一下。三个年轻男女正推门走进来，他边走边和身边的一个年轻女孩子说着话，那女孩赫然是顾英，而顾红红跟在两人身后，脸色不怎么好看。顾曼看得皱起眉头。昨天已经提醒顾红红了，不过顾英铁了心要找到两人，这镇上就这么大，还是很容易碰上的。只等到三人吃完离开，顾曼和林毅才从饭店出来。顾英，你买啥了？顾英把袋子捂得紧紧的，里面鼓鼓的，不知装了些什么。脖子上那条红色纱巾和便烧上的头花都不见了。啥也没买，就随便逛逛。你们三个丫头，车费。顾红红把早准备好的车费递了过去。顾英慢吞吞从兜里摸出2毛钱。顾曼在她身后道：姐，还有我的。啥？你没带钱？妈说给你了，让你给我付。什么？妈根本没给我钱，我自个儿还不够呢，一个人来回车费就得4毛，哪来的钱给你付？反正我没有，要不你就走回去吧。所有人都呆住了，眼瞅着天就暗了。从这里到顾家屯得走2个小时。顾曼一个女娃娃，怎么走？顾英，你自个买东西把钱都花了，没钱给妹子出车费。我哪有啥钱？我才没买东西。那你手里拿的啥？姐，妈真的说把咱俩的车费都给你带了，你再翻翻兜里，我昨儿个崴了脚，怕是没法走回去。那我也没办法，反正我没钱，我给吧。林毅把手里攥着的钱默默收了回去。本来他想没人出的话，他就帮他付了，但这样做一定会惹人闲话。谢谢你啊，红红姐，回去我马上把钱还你。我妈明明是给了车费的。顿时大家看顾英的目光就鄙视起来。顾英在众人中的形象顿时大跌，一看就是顾英把钱昧下了，还让年幼的妹子不走回去，这顾家大妞心咋着很灵，还当姐姐呢。一到家门口，顾英就迫不及待地跑进了屋。顾曼进屋时正好看到顾英把那兜子塞进了衣柜里。姐，那是啥呀？顾英吓了一跳，回头见是他，脸立刻沉了下来。能有啥？不就是妈让我去布庄捡的一些烂布头，都是你乱说话，以后让别人怎么看我呀？我没说错啊，妈本来就说把钱给了你。对了姐，你今儿去哪儿了？我中午好像看见你了，你还系了条红围巾，可好看了。什么？你看错了，我就随便瞎逛，哪能买什么红围巾？一会儿你可不许乱说话，不然我打死你。做了亏心事的人还这么理直气壮，不说别的，就说他偷拿顾老太钱这件事，我就想知道他怎么混过去。晚上吃饭时，顾家照例一大家子聚在一起，兴致最高的就是顾大嫂，问东问西。顾红红回来还没跟他妈说今天的事儿，顾大嫂显然以为很顺利。我们在国营饭店吃的，橙子哥请的大肉包子，老香了。橙子哥，你们都一块逛的？我没去。这种锅顾曼可不想背。人家你姐姐处对象，你跟过去干啥？不懂事。这不是正好碰见吗？不过橙子哥对红红姐可好了，中午请我们吃的包子还点了菜，老贵了。那你看他俩处的咋样？那周成对你姐好不好？咋不好了？要不是我姐拦着，他还想把我们送回来呢。顾英说的兴高采烈，顾红红脸色却越来越难看。我吃饱了，有点累，先去躺会儿去。顾英和顾大嫂兴奋地说着，从她嘴里，那周成对顾红红好得不得了，特别上心殷勤，把顾大嫂哄得合不拢嘴。要不是亲眼看到，也以为事实就是顾英说的这样。顾英这张嘴实在是能说会道，怪不得上辈子她混得八面玲珑呢。红红姐，你真的喜欢那个男的吗？我不知道，今天你们吃饭时我看到了，他和顾英眉来眼去的，不是个好人。那男人一看就轻浮油滑，你们两人根本不是一路人。顾红红垂下头，顾曼说的她何尝不知，但父母对这份婚事满意极了，而且对方家条件确实是好，她有些犹豫不定。你今真见着那小伙子了？人怎么样？真的对红红特别好吗？人也就一般吧，长得不太好，不过挺阔气的，对顾红红切还没有跟我说的话多呢。你是说那小伙子对你印象不错？那你还跟你大妈那样说？我不那样说，他不定还以为我怀了啥心思呢。不过大姐跟个木头似的，一点都不会来事儿，要我也不喜欢他。顾曼听不下去了，先连进来。
母女俩一看到他，眉头都皱了起来。赵秀莲习惯性的张嘴就骂，吓死人啊！进来不懂得出个声。刚才大妈站在堂屋里，不知道在干啥，看我进来，她就走了。顾曼装作疑惑的样子，两母女都惊呆了。你大妈，她啥时候来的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我进来的时候她就在，我还以为她来找妈说话呢。这可咋整？肯定被她听到了。要是再捅到老太太那里，这可怎么说？怕啥？我又没说啥。再说了，他们不没结婚的吗？人家看不上他闺女，关我什么事儿？话是这么说，那你喜欢那个什么周成不？如果对方真能看中你，妈就是撕破了这张脸，也给你把这门婚事抢过来。听着他妈这三观，顾曼简直叹为观止，能把抢自家姐妹的婚事说得这么理直气壮的，除了这母女俩也没别人了。倒是挺有钱，可长得有点丑。嗨，男人丑点怕啥？不顶吃不顶喝的，他家条件那么好，进门就不愁吃喝。而且不是说还能给红红弄到纺织厂里吗？你要是找上他，以后还愁啥啊？八字还没一撇呢，下次看看再说。只要我女儿想，谁家不得上赶着求啊？就你和顾红红站一块，有眼睛的人都得选你。听见这话，顾曼差点都给气笑了，脸大成他妈这样的也是少见。怪不得上辈子顾音能理直气壮把我害成那样呢，里面也有他妈言传身教的一份功劳吧。是时候给爸提个醒。你这小丫头有啥事儿？是不是嘴馋了想买零嘴吃？你拿去买糖吧。我都15岁了，还把我当小孩呢。爸，我还想学习，开春你能不能和妈说说？另外我还需要一些书本。顾鸿生一愣，其实说起来，顾曼现在已经是初2了。好，就是这书本还得找人借借。罗老师是村小学的校长，为人很和善，而且他家还住着不少知青，应该有书。再过2年就要恢复高考了，上辈子我学习好，头1年高考录取又宽松，考上了医科大学，着实让村里轰动了一阵。没想到后来出了事，就被顾音顶了名去上，这一辈子说什么也不会把自己的机会拱手相让了。父女俩商量定了，顾鸿生就要上工去了。临出门前，顾曼提了一句：爸，最近红红姐在处对象，这镇上就别让姐姐去了，次数多了，大妈肯定以为咱家有啥想法呢。是不是你姐做啥了？昨儿个我没跟他们一块逛，中午却看见姐和红红姐他们一起吃饭，红红姐挺不高兴的。顾鸿生立刻就明白了，人家搞对象，他本来就应该避嫌，还专门凑上去，这要让人知道了，他家成啥人了。而且大哥大嫂面前，他也不好交代。好，我知道了，这些天你也看着点你姐，别让她乱跑。送走顾鸿生后，顾曼背了个草筐出门了。林大哥，我来拿林爷爷的鞋。你好了？早没事儿了，我争取在年前给林爷爷把鞋做出来。林毅还没说话，身后院门吱呀一声打开，林秋生站在门口问道：小易，谁呀？林毅回身就把身后的顾曼录了出来。顾曼笑得眉眼弯弯，极有礼貌的道：林爷爷好。好，小易，你怎么不让人家进屋来坐？林爷爷，我叫顾曼，上次落水，多亏林大哥救了我。哦，你就是那小丫头啊，这些日子多谢你送来的吃的了。顾曼见桌子边摊开了一本书，仔细一瞅，他心里立刻吃了一惊，这竟然是一本高等数学，上面画了各式记号，旁边的草纸上密密麻麻的写满了各式算式。林大哥，这是你在学习？没事的时候就随便看看。正想学习呢，就瞌睡送来了枕头。林大哥，你教我学习吧。学习好啊，将来的国家还是得靠你们有知识的年轻人。可以，我这里有些书，你可以拿回去看，有不懂的过来问我。谢谢林大哥。从林家出来后，他的背筐里已多了几本书和给林爷爷做棉鞋的一些东西，还有一块硬邦邦的野猪腿肉，是林老爷子硬塞给他的。晚上吃完饭，顾鸿生就打算带顾曼去罗老师家借书。这黑天雪地的，你俩干啥去？我去帮罗老师修学校的凳子。嘿，1分钱捞不着，上赶着白给人干活。爸，我也去。顾鸿生没反对，带着2个女儿一起出门。老顾，你咋过来了？你不是说学校里有皮凳子坏了吗？我闲着也没事，过来帮忙修。那行，等会儿咱们就去。顾音，这边。对面炕沿上坐着3个女知青，都是18、19岁的年纪，其中一个脸蛋圆圆的，名字叫孟秀梅。顾英平时性子高傲，对村里姑娘爱搭不理的，但对城里的知青却很热情，
尤其这个叫孟秀梅的姑娘，家境不错，每次回来都带一大堆东西。顾英存了心讨好她，常帮她干活，一来二去的，两人处得竟不错。秀梅姐，你们今天怎么都过来了？我们今天是来给宁浩接风的。小宁可了不得呀，他是帝都正经的工农兵大学生，写的一手好文章。为了响应主席号召，到我们村锻炼，我打算以后让他在学校里教书，他一个人孤身过来。老顾，你跟大家伙说说，平时多照应些。没问题，应该的。小宁以后有啥困难只管开口，只要你顾叔能帮忙的，绝不推脱。宁浩笑着道谢，他这一开口，顾英一下子就愣住了。这是我辛辛苦苦攒的东西，我孝敬我爹妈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老头子，咱家进贼了！顾家上房里满满当当的挤满了人，顾老爷子沉着脸，目光一一扫过站在地下的儿子儿媳孙子们。说吧，这家里头天天有人，也不可能是外人进来，谁拿了？顾家众人都齐齐一个哆嗦，面面相觑。顾曼和顾英站在角落里，他就看到顾英的脸色煞白，两条腿还在不自觉地轻抖着。我没 K， 不鲁彪不鲁彪，爸，咱家这是出了家贼啊！这要是揪出来，绝对不能轻饶。妈，丢了多少？天杀的，足足丢了快20块。众人吃了一惊，20块可不是个小数目了，尤其对庄户人家而言。顾曼也有些惊讶，他知道顾英拿的，但没想到他胆子这么大，拿了这么多。说谁拿的？不说是吧？那就只能请村长和书记带人来搜了。要是被查出来，直接扭送到大队去。爸，要是让大队来查，咱顾家就没脸了。行，那咱就一间一间房的搜，要真搜出是谁干的，别怪我不给你脸。顾大伯和顾大嫂先开始，想着住不了几天，也没带回多少行李，屋里里里外外都查了个遍，自然是没有的。顾英在后边紧紧咬着唇，脑中拼命想着办法。他那些东西就在家里，可不一搜一个准。搜完顾大伯的屋子，顾老太直接就进了顾鸿生家。顾英的脸色当即就变了，只感觉两腿肚子都在转筋，一脑门冷汗。娘，我这里可没啥钱。有没有？得看过了才知道。起开，别耽误功夫。顾老太立刻就上前翻腾柜子，很快手里就拎了一个大包袱出来。眼看顾老太利索的就要打开，赵秀莲急了。这是我一些旧衣裳，这里绝对没。哟，二嫂这是怕啥呢？娘也就是打开检查一下，难不成还能昧了你的东西？在众人的奚落声中，顾老太利索的打开了包裹，上面叠着一条厚墩墩的棉裤，厚实又平整，一看就是新做的。棉裤下面是一件新毛衣，厚实棉绒的手感，看大小也是个男人的身量。呵，这就是二嫂口中的旧衣裳。我上次在线上商店看到过这种毛线，老贵呢。前段时间看孩子他爹太辛苦，就给他做了一身儿。给我做的吗？我咋从来没见过呢？顾老太从棉裤里面掏出了一个布袋，赵秀莲就扑了上来，想去抢那个袋子，袋子里的东西全掉了出来，一沓钱，还有好些布票、粮票、邮票散了一地，里面还加了张纸条。顾老太捡了起来，数了数，不多不少，正好20块，还有那些粮邮票，加起来也不少了，光这点东西就能过个肥年。二嫂，你这是打算给你爹妈送的？这棉裤是给你爹的，这毛衣是给你兄弟打的，二嫂还真是阔气啊！这一句话就炸了窝，所有人都惊讶地看向赵秀莲。顾鸿生一脸不可置信地看向自己妻子，这是我辛辛苦苦攒的东西，我孝敬我爹妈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刚还说是给二哥做的呢，我瞅着这二哥和几个孩子都穿得破破烂烂的，合着二嫂把钱都孝敬给了娘家。老二的日子过得咋样？咱大家伙都看在眼里。他起早贪黑去坝上上工，人累得黑瘦的，几个孩子也吃不饱穿不暖。没想到你把钱都抠了下来。前段时间老爷子腿疼成那样，你还说你没有布票。顾鸿生哆嗦着嘴，他知道赵秀莲顾娘家，但不知道他居然贴这么多。他起早贪黑挣的钱全给了赵秀莲，自己也不知道有多少，但每次问赵秀莲都会骂他没用，说挣的钱连一家老小肚子都填不饱，逼得顾鸿生就像头骡子，从早到晚干不停。别的我也不多说，这些钱是哪来的？天地良心，这可是我不舍得吃不舍得穿，辛辛苦苦一点点攒下来的，我要拿你老的，就让我天打雷劈。顾鸿生心里无比挣扎，他知道赵秀莲的性子，
磕着他和孩子们偷偷攒东西有可能，但他可没胆子去上访。他正想开口，就是我妈拿的，我都看到了，就是我妈拿的，她不让我说。意不意外？开不开心？我说啥了吧？这可真是千防万防，家贼难防。妮子，你说啥呢？好孩子，你就照实说，你都看到啥了？真是你妈拿的。妈，你就实话实说吧，上次我就跟你说姥姥家是苦，但咱家也不富裕，你就跟奶认个错，爷爷奶不会跟你计较的。你个死丫头，胡咧咧啥哩？我啥时候拿过？你这瞪眼说胡话，我真是白疼你了。但是现在显然没人信他了。顾英可是他最宠爱的闺女，他能说谎？我顾家没这种儿媳妇。洪生，你立刻把她送回赵家村，问问老赵家是怎么教女儿的。先去上房。洪生，你过来。一行人又转回了上房。顾英怯怯站在门口，犹豫了一下，竟然转身跑了。旁边的顾曼嘴张成了个 O 型。可真是服了顾音了，为了掩盖自个儿，连亲妈都能出卖，把家里搅得一团乱后，转身就走了，可真是挥挥衣袖，不带走一片云彩。还有前段时间的新棉袄，没想到赵秀莲偷偷摸摸攒了这么多东西，要不是前几天奶勒令她不许回娘家，她这些东西早送回去了。要我说这事就不能这么算了，二弟妹这也太过分了，以后还不知道又做出啥呢。就是，合着我们这是养了个家贼呀，现今敢朝爹娘伸手，以后还不得把我们家里全搬空。洪生，你怎么看？我站着看。这回的确是他的错，姨娘说咋办就咋办。那好，那就不行，不能送。要是送回去，所有人都知道他犯啥事儿了，以后阴丫头他们怎么办？当妈的如果被冠上名声，首先被拖累的就是子女。那就这么算了，也太便宜他了。顾老太太再气赵秀莲，也不愿意自家孙子孙女受连累。你是说以后让慢丫头当家？这慢丫头还小呢，二哥你咋不用阴丫头？慢丫性子稳，算术也好，家里有她把着，我放心。成，慢丫头性子好，以后你那家就让慢丫管着，可别再让人霍霍了。奶这是干啥？慢丫头，奶可没糊涂，这钱不是你妈偷的。顾曼这回是真切惊讶了，大家伙一致认定是赵秀莲。刚才顾老太太也不反对，怎么转个脸就这样说？你妈那人糊涂归糊涂，但借她个胆子也不敢偷到我头上来。这钱是你姐，阴丫头这性子也不知道向了谁，说她糊涂，这胆子也是大的没边，以后还不知道捅出什么祸事来。奶，你咋知道这钱是顾音偷的？刚才我瞅着阴丫头神色就不对，刚刚兰兰跟我说，她见阴子鬼祟进过我屋子。红红也说，上次去集市，她买了心头花和纱巾啥的，没钱她拿啥买。但是刚刚要是揪出你姐姐，她毕竟那么大姑娘了，以后家里人咋看她？这名声传出去，她还要不要嫁人？连你们几个小的也落不着好。顾曼不得不佩服自家奶奶了，所以她干脆就推到了赵秀莲身上。顾曼想了想，把手里的钱又给顾老太塞了回去。奶不管是谁拿的，这钱您都该收着，粮票我拿回去，快过年了，也能让我爸和君子吃好点。你是个好孩子，你家里以后有你把着，我和你爷爷放心。奶今天跟你说这么多，是想告诉你，千万别学你姐，阴丫头心思不正，以后不定。总之你多看着她点，别让她把咱老顾家的脸都丢尽了。奶我会的。平时这老太太重男轻女，为人刻薄又死抠，没想到老太太心里跟明镜似的，所以就借这个机会把管家权从赵秀莲手里夺过来，让她没办法再贴补娘家，再让她看好顾音，简直一石二鸟。你有啥好哭的？谁还冤枉你了？要不是你拿的，你咋会有那么多钱？还做了新棉裤毛衣给老家，上次那新棉袄也给老送去了吧？说起来，顾英就一肚子怨气。今天要不是看见那么多东西，都不知道妈居然这么有钱，却一毛也不舍得给我花，口口声声说着多疼我，却把家里的东西都给了外人。这不是没办法吗？你老苦啊。我就不苦了，你看看同样17、18的姑娘，人家顾红红穿的啥，我穿的啥，家里没有也就算了，明明家里有钱，却还穿得破破烂烂，在外头多寒酸。整个家里最不受影响的就是顾曼了，手里有了管家权，她终于能光明正大的吃好一些了。赵秀莲攒下的东西不少，
他估摸着这些能吃到年后了。你这是吃大户呢？谁家过日子这样？你是要把家里吃塌了吧？那些粮油票还有不少，吃不完的。那也不能这样吃吧？赵秀莲脸都青了，转头看着顾鸿生和顾英、顾军，希望他们能反对一下。但奈何大家伙这几天都被顾曼养刁嘴了，谁也不想再回到之前顿顿窝头玉米面的日子。现在不吃，是留着再填了别人的肚子。二姐，不会过几天就没得吃了吧？放心，白面管够。顾鸿生看着儿子女儿，眼里带着一丝满足的笑意。拼死拼活的干活，不就是想让孩子们吃饱穿暖？但奈何以前怎么拼命，孩子们一个个还是饿得面黄肌瘦。今天怎么过来了？诺，林爷爷的鞋，你看看还有哪儿不合适？做得真好，谢谢你了。看林毅挺满意这鞋的，顾曼也松了口气。林大哥，你尝尝这个。林毅疑惑，那肉干油汪汪的，看起来还挺好吃。怎么样？好吃。林大哥，这就是上次你给我拿的那块野猪腿肉做的，你觉得把它拿到集市上卖能行吗？卖，可以试试。这次我就是想跟林大哥商量下，能不能你去卖猎物的时候顺便推推这东西，要是有人买的话，我们3-7分，你7我3就成。林毅毫不犹豫就答应了，只是非要给顾曼一半。商量完正事，他从筐底掏出一本数学书，将自己提前画好的不会做的题请教林毅。不知不觉间2个小时已经过去了，他该回家做饭了。林毅依旧送他出来，等顾曼走出老远，回头还看见他站原地，目光牢牢望着他。曼儿，你回来了。妈，咱中午吃馒头，你想吃啥菜？又吃白面馒头啊？你看着做吧，反正咱曼儿手艺好，做啥都好吃。赵秀莲眼底闪过一丝心疼，却很快就堆起笑。这可真是太阳打西边出来了。赵秀莲什么时候开始夸我了？这是琢磨着又要出啥幺蛾子。曼儿，妈有件事求你。顾曼正拿着铲子翻炒，就跟没听见似的。顾曼，我跟你说话呢。妈，啥事？这油烟呛的，要不你等会儿。你们这些孩子大了，一个个翅膀硬了，我也管不了你们。就是我们这天天吃肉吃白面，你老家连玉米面窝窝都吃不上，我这心里就跟针扎似的。曼儿，你老小时候最疼你了，你真能忍心让老吃苦？这大过年的，谁家不是吃好喝好？今年我没送东西回去，怕你老家连年都过不了。妈老家有舅舅，还有老两口的工分，饿不着。咋饿不着？要不说你是个小没良心的，你姥姥姥爷都白疼你了，他们老两口天天吃糠咽菜，你在这里吃得下饭吗？也不怕降个雷劈死你。咱家还有多少粮票？给我几张，我托人给你老捎去，也就当你一片孝心了。忽悠，接着忽悠。赵秀莲还当他是个三脚踹不出个屁的懦弱蛋。虽然现在是顾曼当家了，但他可没当回事儿，想着几天功夫就能从这丫头手里糊弄过来。粮票早没了，都换成粮食了。没粮票也行，给你老多装点白面，大米也舀点。咱家的口粮和奶的放在一起了，妈你想要得朝奶开口。啥？上次奶就说把咱家的口粮和他的放在一起，防着再被倒腾没了。这老不死的，这是防谁呢？把我家粮食都拿去，谁知道是不是他自己想吞了？不争气的个玩意儿，连个家都看不住。你不是说那个周成对你有好感吗？我还当你多能耐呢，现在还不是要跟顾红红定下了？你这段时间到底去没去县里？那可是难得的一门好亲事，你不上心，到底想啥呢？那周成算啥？长得那么丑，我可不喜欢。我的姑奶，他爹可是纺织厂厂长，你不是想进纺织厂当工人？工人有什么了不起？哪里比得上大学生？行了，你别操心了，反正我要嫁就嫁最好的。没想到隔天，顾曼就见到了顾英口中的最好的。明天你还来吗？你来我就来，不过你得答应我，不许再跟孟秀梅他们说话了。好，不理他们。上次看那个宁浩长得还不错，文质彬彬的，怎么就跟顾曼勾搭上了？上辈子宁浩不是娶了对支书的女儿孙桂香吗？顾曼恍恍惚惚到了林家，林毅看他脸色不对，怎么了？没事儿。丫头心灵手巧，棉鞋做的实在是好，谢谢你了。这也是我第一次做棉鞋，林爷爷，您哪儿穿的不舒服告诉我，我再去改。
我爷爷都舍不得上缴，非说要等过年再穿。对了，这是上次你给我的那块兔皮，我帮你做了双手套，以后冬天打猎手就不冷了。这我不用，还是你戴吧。我用不着。行了，丫头给你就拿着，咱家不是还有几张皮子，等会都给曼丫头戴上。林毅把手套郑重收了下来，只觉得心口热热的。这是他来到这个偏僻的小乡村后收到的唯一一份礼物。尝尽世情冷暖，看多了人们谩骂白眼，他一向觉得自己是麻木的，冷心冷肺。但现在面对这个小丫头，他觉得自己心里有什么在慢慢融化。这是上次卖肉干的钱，总共卖出了11块5，这是你的那份。没想到卖出了这么多，顾曼十分惊喜。好卖吗？下次要不要多做一些？还行，大伙觉得味道不错，你可以多做一些。不过这也就是快过年了，过了年应该没有这么好卖。顾曼点点头，林毅分给他6块，但顾曼只拿了4块，他又没出什么力，拿4块已经不少。红红那丫头倒是好命，找了这么有钱个女婿，可我这二婶出门连件像样的衣裳都没有，我不去。随你，反正后天大家伙都去，你要不去就留下看家。爸，咱们要去哪儿？红红姐要订婚了，后天都让咱们去吃喜。真的呀？这么快？男方不小了，想赶紧结婚，年前要办的话太仓促，就先定下来。曼儿，后天咱家都去。好，妈，你真不去啊？我去啥呢？连件像样衣裳都没有，去了也不知道丢谁的人。你看看大嫂他们都穿的啥，我和孩子们穿的啥，去了还不是让人笑话。那你想咋地？洪生，要不这样，你给我几块钱，明儿个我带3个孩子去刘裁缝那儿看看，有没有啥现成的褂子啥的，总不能就让我们穿的破破烂烂的去吧？顾曼差点没当场翻个白眼，他妈这是拐着弯的，又要钱呢。爸，用不着买新衣裳，今年开春姐和妈各做了一件新褂子，还好好的呢，我和弟弟也有衣裳穿。赵秀莲的脸当场就绿了，正要说话，做啥新衣裳呢？咱们去吃顿饭就回来了，穷讲究啥？顾曼进了里屋，就看到顾英坐在灯下，手里拿了一张纸，一手托着腮，笑得一脸春心荡漾。儿呀，你看看这诗写的咋样？他眉梢眼角压不住的得意，像炫耀什么宝贝似的。你就像那春天的一缕风，温柔的拂过我的心间；你就像那夏天的一捧溪，深情荡漾在指尖。你是秋天的满川枫叶，相思如血。写的挺热烈的，这谁写的呀？是吧？这可是一个有名的诗人写的，你不懂。这矫情的文字也就宁浩那厮拿来骗姑娘的，没想到那人看着长得不错，私底下这么龌龊。曼丫姐，你快去看看，君子和人打起来了。你敢不敢偷鱼了？早告诉你那一片是我们的，再敢过来打死你！顾曼一看就急了，冲过去就把那孩子扯了起来。一眼看见下头弟弟的惨样，顾曼就火了。让你欺负人，让你欺负人，让你欺负人！表哥，有人打我！顾曼觉得不对，等看清那孩子，心下立刻一咯噔。这孩子是村东头的赵小海，那他的表哥就是邻村的混混赵良。顾曼抬眼望去，一眼就看见不远处浑身上下透着一股皮皮的人。顾曼脑中只觉得轰的一声炸开，全身血液逆流乱窜，浑身止不住的站立，猛然拉起顾军，头也不回就向后跑去。表哥，还是你厉害，看你一过来那丫头就跑了。她是谁？那是顾军的二姐顾曼。二姐，二姐。顾兰兰在身后跟着跑，她喊了一路，顾曼也没有听见，直到快到家门口了，顾曼的脚步才慢了下来。顾军察觉不对，抬头担忧的道：二姐，你咋了？我没事。二姐你别怕，这回是我不注意才被那小子压住，等下次我一定打得他屁滚尿流。赵良是他上辈子的梦魇，他一辈子就是被他给毁的。那年他的通知书下来，本来是大喜事，却被赵良领着几个人拽在了玉米地里。那时他上天无路，求救无门，后来廖家退亲，顾英顶了他的名头去上大学，赵良就来家求亲了。他拿出的聘礼不少，赵秀莲立刻就答应。从此以后，他就像坠入无边地狱。这次重生回来，他本来打算绕开他，打死也不要和赵良见面，没想到居然在这么突然的情况下碰上。明明是我先去的，先捞到了鱼，那赵小海不讲理，带人就抢了我们的地盘，还把鱼也抢走了。对，那赵小海太坏了，下次不能放过他。你咋又去抓鱼了？你不知道危险吗？顾军眼神游移，
不敢说话。是茵茵姐让我们去的。这事咋还和顾茵有关系？茵茵姐想吃鱼，就让哥哥去抓，抓到了就给我们糖吃，这也不是头一回了，我们抓到过好几次鱼了呢。顾曼气的身子都抖了起来，顾茵太过分了，河上多危险，稍有不慎就能掉下去，他居然用糖去引诱弟弟妹妹去捕鱼。顾曼是真火了。哎，要是当初殷丫头上点线，现在我们也能跟大厂长做亲家，哪还轮得到大哥一家风光？你少胡说了，现在人红红都快跟周成结婚了，这话要让人听见了咋看？你这么大人了，要点脸不？我咋不要脸了？我说的是实话，那周成当初看上的可是我家茵茵，况且我又没在外头说，就在家里说说还不行？你说啥？什么周成看上了茵茵？这你不知道吧？就上次茵茵和他姐一块去了镇上，那周成可不就看上茵茵了，但后来茵茵觉得周成长太丑，他看不上，这才轮到了红红。这你咋不早说？怪不得那时候小女儿提醒别再让顾茵跟着顾红红去镇上了，差点造成大错。茵茵，大妮儿，你给我过来。你干啥？茵茵不没看上那个周成吗？再说了，我女儿和顾红红站一块儿，是个长眼睛的人都得看上她，你瞎咧咧啥？你就是这样教孩子的？周成是先跟红红一亲的，这么不要脸的事儿你们都干得出？顾红生越想越气，哪知他喊了半天，顾茵不见人影，连顾曼也不见了。顾茵一回来就偷偷跑了出去，他白天和宁浩约好了晚上见面，这让他心急如焚，居然没发现身后还跟着一条尾巴。宁浩很快就从里头出来了，两人说了几句话，一同进了屋里。顾曼眼神微寒，转身就跑向了村口的徐大婶家。徐家是做豆腐的，家里房子多，村支书就让4个女知青都住在他家。呀，是吗丫头啊，这大晚上的有啥事吗？没啥事，就是有道题不会，想麻烦秀梅姐给我讲讲。那行，快进来。顾曼平时话不多，但乖乖巧巧的，见了女知青都会打招呼，大家伙都挺喜欢她的。顾曼把自己向林毅请教过的一道比较难的题目写了出来，孟秀梅仔细看了几遍，竟然解不出来。这道题也太难了，我们也不会。我们解不出来就去请教老师。宁浩可是大学生，他一定会。行，那就去请教我们的宁老师，不过他现在怕是睡了吧？没睡，他天天晚上都用功学习呢。哈，这你都知道？几个姑娘说说笑笑的，决定去找宁浩。孟秀梅找徐大婶借手电，徐大婶小儿子就在宁浩班里学习。多亏了宁老师管着我家那皮小子，我正好一块去道个谢。一行女人浩浩荡荡的向村小学走去，谁也没注意顾曼眼底的冷意。等到了宁浩屋子前，一个姑娘正打算敲门。不用敲，他现在铁定在学习呢，我们直接进吧。你们在干什么？你们是谁？闯到我家做什么？他一眼看见了站在身前的徐大婶和其他1、2、3、4、5个姑娘，宁浩瞬间面如死灰。我瞅瞅这是谁，这么不要脸。屋子里乱成一团，顾曼趁乱跑了出来，他一口气跑回家，对顾红生道：爸，姐出事了。顾红生一惊，等顾曼简明扼要的把事情说了一遍后，顾红生身子晃了晃，颤声道：你说啥？你姐被人抓奸了？不可能，你个小王八蛋胡说八道啥？敢坏你姐名声，我撕烂你的嘴！等顾红生赶到的时候，顾茵和宁浩已经被扭送到村支书家了。这可是轰动全村的一件丑事，好在现在还没传开。宁浩在村子里温和有礼，又是唯一的一个大学生，别提多受人尊敬了，连干部都会给他几分面子。顾茵是顾家大丫头，顾家老两口都是正气人，尤其是顾红生，为人是出了名的老实憨厚，村里谁有困难他都会帮一把。这一家子风评都不错，咋就出了顾茵这么一个败类？不可能，我闺女一定是让人给害了，我一定把那人揪出来，让那人天打五雷轰。你闺女可是我们从男人床上把她揪下来的，谁能害得了她呀？这话可不好听。赵秀莲正要再骂，顾红生冲他吼道：住嘴！支书，你看这事能不能通融通融？以前发现这种下做事是要挂牌子上台批斗的，而一批斗，顾茵这一辈子就完了。顾茵吓得浑身发抖，赵秀莲也是面无人色。不关我的事儿，是他来找我的，他借送围巾的机会勾引我。顾红生气的额头青筋都蹦出来了，以前他真是瞎了眼，居然还觉得他是个读书人。爸，我是真心喜欢他的，要不你就让我俩结婚吧。这话一出，所有人都瞪大了眼。
顾鸿生恨不得亲手把这个不要脸的女儿打死。老顾啊，其实这事说大也不大，乱搞男女关系是坏了风气，好在他们男未婚女未嫁，要是真成了一对，旁人也说不出个啥。宁浩看到事情有转机，也扑了过来，声泪俱下道：叔，我错了，都是我的错，我愿意娶茵茵，愿意对她负责。所有人都鄙视的看着他，现在说愿意负责了，刚还说是顾英勾引他的呢。然而事情已经这样了，众目睽睽下，顾英以后也不可能再嫁给别人。虽说宁浩这人太畜生，表里不一，但为了闺女罢了，以后你的事我也管不了了，你想干啥就干啥吧。他转身向外走去。原本这件事不想用这么激烈的处理方式，但顾英太过分了，为了讨好宁浩，竟然鼓动顾军去捕鱼。他这个人心里从没为别人着想过，而且心肠太毒，如果不一次把他打趴下，以后还不知道他要做出什么事情。与其到最后又遭他算计，宁可选择先下手。顾英一路上一直哭，赵秀莲气得不停的骂骂咧咧。她对这个大女儿抱了很大的期望，就指着她能嫁个好人家，将来拉巴老赵家一把。好好的纺织厂厂长的儿子不要，偏找了个穷知青。那宁浩虽说是城里来的，还是个大学生，但他穿的可一般，甚至在知青里还有点寒酸。虽然他哄顾英说自己家境不错，但我又不是瞎子，况且女儿如果嫁那么远，以后还怎么指望他？是顾曼，要不是他找了人，谁能发现？就是他害我，我打死他。都是你，你是故意的对不对？你故意找了人去抓我和宁浩，你还是不是人？顾曼，你咋这么毒？混账！我怎么会生了你这么个糊涂东西？自己做的事情不懂得反省，反而怪到你妹妹头上。就是他，要不是他，我能落成这样？就是他害我。